注意看啊，注意看啊，注意看啊！你画面完全敢那敢有起什么物件拢无啊？天降过来，无要紧，来了。8395，无白痴啊！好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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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开！这队我用全抹哦，加上一直增加血量的，基本上减伤下去，基本上从头到尾我的评估啦，除了这个30000的嘛哈，27000的，19000不敢讲，19000搞不好可以减。哎呀，没有限回合数，太好了。没花蕊，没大功，想办法放打解可以啊，因为不一定要抹，不一定一定要抹 ，OK。我只是故意凑全抹啦，我刚刚讲，我故意凑全抹，所以才会变，才会放大功。哎、欸，没有啊，没有打算集死鹰哦，嘿，我从来没有打算集过死鹰，那个死鹰就死了就死了，哎，不要乱讲话。死因不好看，通关才好看，怎么讲呢？突击冰冻，我看一下第几关。10900啊，三 R 是不是？我们来试试看。新转案是不是 OK 啊 ？OK 啊，新转案来了。欸、我的无心，你是要转什么心？我咧，怎样才能转走我的心？我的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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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心心心。把干爹送的架子收掉，不要放在下面、啊。对啊，什么不送的？送纸。好像不是冥界来的。前面我看起来是不太需要什么厨技之类的，我就直接一直碾了，好不好？如果很快过关，就请各位多多包涵哦。对，基本上我通常比较久啦，对啊，偶尔会快一点点。对对对对，我是说速度，哎、欸，转珠的速度，哎、欸，转珠的速度是哪个说动的速度？是哪个说的？动什么？动珠子的速度哦，好，这样说得过去，哎、欸。先攻哦，因为下一关先攻，所以我转出了高 combo， 呈现的高减伤多高？来看一下，抓痒啊！哦，九九啊，九九啊，三鼠盾哦，基本上我是没看到什么三鼠盾的。来到这一关，我就直接转下去了。我是不管他三不三鼠的嘿，因为我用这一队，基本上那在我眼里是跟五鼠盾是一样意思。我是攻没有的那个五，不是一二三四五哦。在我眼里看到它就跟无鼠盾是一样的意思啊，哎、欸，没有属性的盾哈，能力继承了，我们就是一波带走，转55波哈，55波一波送走哈，来了哈，好，再看啊，再看啊，再看啊，再看平民百姓啊乱转珠哦哈，哎、欸，这别的地方别所在你可能是看无，哎、欸，哦，完全无视他的嗯。好，第九关再来开哈，哎、欸，对。好嘛，干嘛做奇怪？为什么伊无死哦？好，感谢您，感谢您，非常感谢您，因为今无死，今嘛无时间看哦，所以我只能说感谢您。虽然说我不知道您是谁，可是一样还是要说声感谢你，感谢你，你。有死因有人数。
要唱送你离开了，开始变硬了，还好啦，哎，哎呀，这不太可能过吧？他有加吧啦，啊，哦，我们刚刚转五颗，其实有一个关键哦，我们转了五颗，就是因为越战越强，赢了，这也是一个关键的。不过我最主要我的队伍是暗，哦，跟那个火的组合，所以只有火柱的攻击力。那我们现在就是把一些杂毒先把它转掉哈。哦，杂猪转掉哦，那个火猪凑个五颗，哎，火猪蛮小，哦，算得非常将好，一波送走他 ，OK，OK。Do you have any proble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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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有 ，OK， 没有 problem 就好了。啊，什么 problem？ 我不讲 problem 了，我是讲 problem。Problem, OK, problem. 下来要啪啪啪哎、欸，哎、欸、右下角转错了是吧？没关系，那只是节目效果而已啦。哎啦，修修这，所谓附加死亡六啊，随机六重问号符是行不行？哦，真的有大于等于六哈，我们等下这个，怎么办？六回合我会死掉，怎么办？哥，我好害怕。我害怕啊！怎么办？附加死亡怎么办？我忘记在暧昧解除状态了，怎么办？怎么办？看白星大笑到肚子痛的。哎呦！赶快消！它是两回合哦，所以不用客气，你有按住回珠的赛啊。哎，这边的部分哦，就是做一个哦，这个样动作有没有？啊？什么多余是不是？我嘛在多余。get in 哎呦 PN 后啊真正无啦，绕一手你看，绕一手啦，啊绕一手嘛对吧？所以就绕一手好看好不好？不跟你绕一手了，你当我没料啊？啊好，没水果哦，加零，哎呀！国博君，你太早破梗哦！下关附加消除，有的人可能没看到啊，你不能这样讲啊！消，哎呀，限两秒行不行 ？OK 啦，限两秒哎，我靠，第十二关限两秒哎，要挑一下，我看哪边可以出技能。OK 啦，亏 ，No problem 啦 ，No problem 啦，我看一下 ，No problem 啦，怎么那么多附加小组，看得很烦、欸、亏，哎呦，哎，柱子那边当，喂喂，你叫亏耶，那里当，你要很快的转下去。哦，我现在不是用那一队，有什么紧张的？亏嘞。啊，刚没有右下角起手，啊，无所谓啦。忘记右下角起手。我不用右下角就可以过来，奇怪的耶。消心无功敌连击盾哦，这个意思很简单，就是你消除心符使是没有攻击力的，而且你消心符使越多，敌连击次数越多。
基本上就是一个很简单打的关卡嘛，失败一次。这种关卡多简单啊！我示范一下 ，get 将伊利玛，伊利玛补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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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知道诀窍了哈，马上破解给各位看了啊！哎，马上 GG 给各位看，不讲卡拜，要看 GG， 等下次吧。小号，啪啪，就是一直给他啪啪就好啦啊！这个啪啪啪，大家一定最喜欢的。我是说被打的时候，哎、欸，为什么？我们现在就是运用这一关的一个特性，在这边除技能啊！千万不要消两组星珠，你会哭哭哈、哦！正所谓消到两组星，保证你哭哭啊！没有这句话是，啊、我自己编的不行了，奇怪了，哦。消到两主星，保证你哭哭，好不好？感觉会死掉，哦，左下起手，大大的一抗，这样就妥妥了、哦、大大的一抗，哎、欸欸，没有。当我把关卡的要诀跟重点讲出来的时候，你就觉得，哇靠，天哪，你这一关这么简单啊？就是这样，对，我就是让你觉得很简单。如果我玩一玩你还觉得很难，那关卡一定是超级难的。有没有就把技能给他扯回来了？哎，还有舒服哦。哦，如果用花蕊夫人的，请注啊，受伤。对不起，如果有用花蕊夫人的哦，请注意哦，在两秒转出那一关，直接把两秒那只干掉。哎，你可以舍弃掉另外一只，但两秒那只一定要先干掉，这样就很好处理了。哦，来了解哦，直接都告诉你怎么过喽。哦，老师在讲要听哦，知道吗？哎。啊，我怪你刚刚做好怪的吼，啊你你营养都好困啊，你知道？哎、欸，因为你今晚应该在咧过关啊，一定有观众跟着在打的。哦，把技能除回来，我只要除十回而已，不多啦，还好啦。哦，因为我看关卡特性的时候，我这样一瞄的时候，刚刚已经瞬间在我脑海产生了高斯的数学了哈。高斯数学不知道是谁是不是？可以去查一下谁是高斯吗？他妈死！但是反正动作去消的哈，所以基本上是当作没看到。等下卖水果，那我老板在啪啪什么？就是啪啪啪，啪啪啪。这一关天降新珠哦，肯定有加薪哦。不是啊，这个啊，不好说，我不能跟你讲我做了什么事情。这讲出来，大家一定会觉得说，怎么可以这样？是不是？啊，是不是？不好说。叮叮，还有舒服哦。哦，那我用这队还有第二个特性就是全魔，减伤比较多、哦。我主要是要用这一招，而且我不用再带一只暗妹了。嘿，基本上就是，哎呦，丢，带错海。哦，大大的一星哦。也是不要多胖哟。哦，还有为什么补血的特性哦？有人应该知道为什么我补血那么好补？有人知道吗？有知道的帮其他观众解答一下，为什么我的补血那么好补？一挡百哦，不要训掉了哦。对，谢谢那一天那个大家去帮那个西西按追随的那些观众，都忘记讲哦。对，哎、欸，这个我们对啊。礼尚往来也要观众支持啊！基本上，如果那一天我讲一讲，没人去按就信了，是不是？这不会有死因，看到没有？哎，有人知道为什么吗？嗯，看到其他冰冻不知道什么没心没血才血，早去睡。玄霄，信不玄霄？我不玄霄啊！断信，这断信我还是活得下来，你自己看。好，注意看哦。哎、欸，因为我们已经看到他技能已经跳起来了，对不对？对不对？技能已经跳起来了嘛？
撸过来。好 ，OK 啊、哦，这个叠这个猪哦，传说中的手动叠猪哦，叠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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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叠，一叠叠一叠叠，一叠叠一叠叠一叠叠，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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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还活着喽！我最讨厌人家挑战我的抗魔术了，看来你是不认识我了。他就问说一句说你是谁啊？我当然不认识你、啊。说得好，不认识我是谁？那你要认识我手上的这个转珠的这个人是谁？啊，五指姑娘，靠，什么东西啊？平民百姓之神之手啊！啊，雪花冰原来是长这样啊！一身雪花冰，难得一身雪花冰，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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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月亮代表我的心，这也是运气运气呀，好不好？天降珠子，看你有没有煮出来了。你问我，而且还有个重点哦，你要做出叠珠哦，嘿，什么叠珠？天降叠珠哦，这很关键哦，天降叠珠哦，哎，有没有看到？我做了什么天降叠珠？做了几组？两组哦，一个是星，一个是木哦，哎，没有降，很好。林老师靠我干咪记？哎呦，哎呦，阿姆的刚刚做天哎，真正是做天哦。哎，对，这个有点赌一点点小小的运气啊，一点点的、啊，对我来讲是一点点的、啊、，a little 啦，哎，然后做一样天降铁珠，天降铁珠，哎，坐在那右边那两个基本上是他个派 key， 那边会有天降才有鬼，你要不要干只有横的？你要做天降铁珠，要坐在这个位置 ，OK， 啊，哎呀，看到了不？相公这对怕没鬼，相公哎，槟榔交出来，为什么要交槟榔哦？就是我也不知道，大家都这样讲，我就跟着讲了。为什么要交槟榔？我可不可以交国小毕业纪念册、啊？好不好？天降叠珠在这里，对，哎，丢了，加了，来了解，将，哎，天降有没有看到？有没有看到？来，去灌有鬼不？啊、鬼啊嘛，对不对？下一关 OK了。嗯，左哈手起手，左哈手起手，前面左哈手的功能左下角了。哎、欸，我，哎、欸，我爱看场合画哈，蛮我别乱画哈。右边那个太长是不是？好，我们把它弄短一点。哎呦喂，差几康了，哎呀，来节目效果了。哦，右下角起手，因为我血已经回来了哈。如果过太轻松，各位多多包涵哈。哎、欸，我说了，我并没有打算死因。我也可以很诚恳跟各位讲，我每一次都不打算有死因，嘿嘿，每一次哦，我是讲每一次哦。哎、欸，因为剪片的习惯嘛，不是你嘛，对吧？没有死，哎、欸，这队能过才有鬼，输出过低啊！哎呀，我一个 identity 啊，哎、欸，我是不是念错 identity 是不是？他说我能过才有鬼，相信我。有没有一句话是这样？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等一下，不要看你后面，不要看后面，你懂的。就算你不相信，你要给他基本的尊重。我是信的，我是相信的，真的，我真的相信有。对对对对，不要看后面啊。
不看后面就没事了。OK, trust me, you can make it.竟然瞧不起我这一队的输出，啊啊！够给他看，那喷喷的战术应用、技巧应用、叠柱的应用跟转柱应用，缺一不可啊！除非你缺了其某几样我刚刚讲的必要元素啊，除非了。竟然嫌我这一队的伤害过低，哪里嘎？几堆伤害过低呢？是嘎？别塞，溜未过。看一下247万，我先笑一波。那个我不喜欢缺心，我可以缺别的猪，心猪就是不想缺。等一下再跟各位解释为什么。真正佫敢要缺，佫敢要来些新珠的，我头都疼。缺水珠，你老输嘞！我看下。OK， 开始骑，看一下，因为我现在缺珠，水转暗，暗艰辛。水长好主意哦，这个主意是好主意啊，不过试一试。来吧，应该这样是可以。我都灌过去呀，攻击力不够，现在我在攻击力不够呀，限两秒突击哦。196万，好像还好。白虎，靠！不要顶管这白虎了。
抓一下，哎呦，变大呢！哦，这是个变大的概念呢。我一直误会它，我一直误会它是两个阶段。哦，那我再要学一下了。这应该不仅是双阶段，这应该是变大的阶段。怎么都整数啊？因为 M H 终于想开，这样真的是比较实在。这边一二三七五的那个什么奇怪的数字根本不用。来，会这么说不是没有原因的，连续爆发的问题。告诉你，你要能够控制你的技能，控制你卡来，控制你角色，控制你 CD， 控制，看我怎么控就知道了。哦，因为这关是变大哦。哦，了解了解。越攻越强，强化盾嘛，我会等上马号动。哦，点动弹 ，OK 啦，快点。哦，你会这么说有原因，可是我可能你是比较少来哦，我必须提醒你一下。当你看到我的队伍，你觉得问题的时候，对不对？你要想想看，为什么我是这样编队？为什么？欸，很多观众说啊，你这一队编队不行，你要怎么编？你要怎么编？你要怎么编？对，常常会有这样的现象，对，啊也不是没有原因的，但是你要记得看宫羽的两人在下棋的时候，当他下了一步棋跟你想的不一样的时候，你要想说为什么他这样下，而不是按照你意思那样去下，你懂吗？因为每个人每个玩法，当你这样说的时候，我也知道你为什么要这么说，我也知道啊，因为我想过你为什么这样提。但是我要来示范说，到底这队可不可以通关，这样才能够对对对，哎、欸，对，哎、欸，那种哎嘿嘿什么，你要讲清楚啊，就是哎哎哎 ，OK 了哦，斜转哦，这种斜转没有把握不要转哦，记得。我看到我步调是比较慢一点的了哈。这个按住记者不要转全体啊，千万不要转全体，这很关键哦。哎，有人问说为什么？是不是说不行啊？你这一定要转全体才会过关。这个、当公园路边的老人在下棋的时候，你要问他一下说，不要想说为什么他不转全体，你要想说他为什么转全体，知道吗？你要想为什么转全体。哦、我转单体哦，哎，注意看哦，哦。等一下，出现骷髅头哎！他出现骷髅头哎，我算一下，二三四，哦，靠北边走啊，有点不妙，那个暗珠的位置也不是很漂亮哦。哦，自己想办法弄哦。哦，暗珠，我被逼的一定要转全体。因为伤害的问题哦，我知道你很期待这一波会被一波带走，对不对？哎、欸，你看我多了解你啊！应该是没事吧？啊？哎 ，killing 可能 killing killing， 妈又被人死掉了。惨嘛，惨嘛！哎，不妙！有没有人发现什么关键？如果有发现，想一下，我在讲什么？想一下，关卡它有个特性哦。有没有人发现什么关键？我看以一挡百的人，有没有人可以讲出来？有没有？这个关卡有一个什么样的特性，跟一般关卡看起来比较不一样？他设计关卡其实是有原因的哦。哎，有的人可能没看到哦，我会编全模是有我的道理的。带走一只就好，我本来是想要带走一只啊，本来的。
我看有没有人知道这关卡有一个什么跟一般关卡不一样特性。这题比较难一点点，这个可能要1000个人可能看得懂其中一个。不过我刚才已经有给提示了，不知道有没有看出来。看起来是没有人知道，1000个人打出来哦。我这队用了什么样的特性去打他？这个问题问的也有点难度啦，我必须承认也有点难度啦。对，啊，我讲过啦，每次都那么简单，都被你们破解，我当然偶尔要出难一点点的。哎，这个是有比较难一点点的。回复归零，不是啊，我不是用回复归零。好，如果等一下真的没有人答出来，我再来解答。对对对对对，太简单了，每次都给你们破梗，这一题比较难一点点。这关卡有一个有别于不同以往的关卡的特性是什么？我都已经打到这一关了，这样提示应该很清楚哦。这一关哦，注意看哦，帕卡龙队，所以锁定龙队没办法打。为什么帕卡龙队？神族克制啊，地震攻啊。我刚刚进场，我就已经先已经变得不让他克了，所以我就不用再带安妹了。但是其实我不是在讲这个哦，因为那个已经一开始就已经太明显了。我讲的是另外一个特性。以一挡百的各位，有没有以一挡千的一位啊？哈，有没有以一挡千的一位叫？一位就够了，一位难求啊！这一题真的是比较难，真的真的。对魔主比较好，都太难的解答了。对魔主比较好，讨厌神主，只能用魔盾，下次用黑圣。魔主减伤外加增加血量，那个是有。我一开始进场的时候，其实编队这个都看得出来。我讲的是这一关，你要看这一关。哎，你是看这一关是不是？好像也是啊，讲是跟这一关是也是有关系，但是你讲的那个部分跟这一关是有关系，但是我要讲的这个特性不是在讲这一关。哎，关卡的时候要看重点，我有时候看到重点，然后看到不是没有重点的反而没看到，后面没有无视减伤，后面哪里？哦，哎，这个算 OK， 但是不是？我看一下，听说纪念你生日哦，那你想啊，你想要怎么样啊？好了，我懂了，生日快乐，好不好？那个爱逛夜市的训练生 ，Happy birthday to you, every turn。哎，我先讲哦，那个应该可能每天都有人生日。好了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虚拟人生。看到没有？那么长，我都念出来。Happy 啊，不，还更长是不是 ？Happy， 哎，你的名怎一对啊？哎，那名还无去啊？哎呀，人选怎样 ？Happy birthday to 爱光的 Yes 的虚拟人生，有看到不？桌子还没转完之前，我可以把它唱完呢，对不对？哦，错节，错节，为什么？真正错节，我心中也无笑得很细呢，你就帮我做节目效果呢，我看得好啊。哎，有没有人知道？目前没人看到。从这一关开始，特性是从这一关开始的，有个特殊的特性是从这一关开始哦，很漂亮的特性哦，非常漂亮的特性。你只要善用这个特性，我跟你讲，你用我的八风王队，妥妥的啦。我告诉你，带花蕊夫人是同样的道理哦。哎，同样道理哦。哎，什么嘛？你赶快讲啊！冰板心，你恭喜啊！哎，就是你带全不跟我现在解题的是两件事哦。哎，神族克制锁技功，我带这队不用担心被克被锁，没有错。哦，带花蕊也是这样，但这一关开始后面有个特性，有个共用的特性，会让你很好打。好，谢谢，不用谢，没人看到，好，解答咯，好，
到了那一关我再解一次，我再解答，我现在先不解，我到了那一关再跟你解答一次。现在回复率减少 50%5R 嘛，那我们就我是选择先干掉一只啊，好不好？干掉那一只，这只，好不好？等一下我到了那一关再跟各位解答，那个到底是问题在哪边。哦啊、如果到那关之前你还可以解答 ，OK， 也算你答对。哦，我说以一挡百的各位，我想要看看有没有以一挡千的一位哈、哦。哦，每次都出菜简单都被你们破解，我这次出难一点点的。不要去弄那个燃烧啊！这时候的回复比较少一点点，我就不去碰了哈。Holy shit， 有点小失误哈，小小的。小小的失误哈，没有关系，小小的哈，小小的 ，OK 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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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了那一关，我再跟各位讲，怎么样？敌人伤害打击刚好不会死，没有，我没有算那么准。带全魔伤害低，可以慢慢来吧。奇怪了。我觉得这关好像蛮怪的，我是从前面歪到后面的。我告诉各位一个重点：全魔魔队魔不是魔鬼的魔，魔队是全部神魔之塔当中伤害怎么样的？请一挡百各位帮我解答一下，魔队的伤害魔在神魔之塔里面，它的伤害是在神魔里面算是排行第几的？我想问一下有没有人知道，这个也奇怪了，怎么会这样从上面歪到下面了，还在歪。对啊，还有人告诉我说全魔伤害很低。最高啊，对啊。这最高啊。怎么会有人告诉我魔主伤害低，我虽然说有点难以理解了。冰，好，到底有没有人看得出来关卡特性？从第14关开始，到底有什么关卡特性可以让我讲说跟其他关卡与众不同的呢？我给各位再一次可以解答机会。现在是05，等下06的时候嘛，11:06我就跟各位解答。魔族伤害最高，怎么会是伤害最低呢？我已经从14关打到这一关了，有没有人看出来到底它跟其他关有什么特性不一样的？05了，有没有人答出来？这一题真的是有难度，有没有人知道？漂亮啊！有人答出来了，这是谁 ？O U I T E O P I N F I N T I T Y。附加交除没有重置，漂亮哦！果然提示了两次还答不出来，怎么可以嘞？对不对？我们的观众啊，跟白粉一样啊，对不？对不？就是白粉，对，100的、200的白。哎，警察不要走，我最喜欢跟你们吸，我吸你们这一口就舒服。没有重置啊，各位，设计给谁用的？就是这一只啊，你还怕放进去哦？用力的放啊！只有附加消除，没有技能重置啊，关不关键？关不关键？很关键哦，这很关键哦。哎、欸，对不？一直附加消除力的这个看老师我的面都歪起啊，对不对？伊就是无重置，唔只爽快。哎，这样这样了解哦。手工六重万伏，抵1.5倍攻轮转，有没有？对啊，一直附加消除哦，那怎么对不对？怎么玩啊？就是因为没有附加消除啊。没有技能重置跟我们丢啊，没有技能重，这是跟以往关卡不同的特性。当你看穿了这一点，我发现，我跟你讲，哦，
看什么玄霄魔一种啊，天干米白啊，哎，不重置真的差很多，差多多嘞，差至少八回合啊，根本不想自己解答，没有，我真的希望有人答出来，真的，懂吗？哎，了解啊、哦，了解啊、哦，好，可以开始开扁了、哦，我1.5 倍，我看它的 1.5 倍多少，哎，有点痛哎，我想一下啊、哦。亏了，这次不能抹，一定有被攻轮转的戏，我看一个戏啊！干，你没看到你们答出来，我超兴奋的，没有？哎呀，对我称呼你们为白粉，应该没有人会介意的哈，因为就是吸了会一加来屌，你知道？这不吸口不舒服哎，你知不？哎，这样知道为什么我喜欢跟你们玩游戏了？大概就是这样的概念了。啊，啊，死我！嘿嘿嘿嘿嘿，你裤子都脱了，你跟我讲这个？嗯？哎，这都是进化的哎，这都是进化的哎，我喜欢，我喜欢进化。原来有两关是进化了，我完全搞错了。第十二关是进化，第十七关是进化，我喜欢，这时候就舒服了。我一直以为是同时有两只啊，你看我心脏多大个，一次敢打两只，他来两只我照打嘞，怎么打？我跟各位讲，哎，哎，再一样，来一当百的各位，如果他一次来两只，我怎么打？来来，我看有没有人知道，有没有人知道？如果一次来两，来两只我照打哦，我讲真的，来两只我怎么打？怎么讲？阿九那没关系，阿九在前面，因为我看过关海之心，所以我觉得没差。阿九这个地方我看后面太多关了啦，我无感。是后面那两关我看到啊，关键哦，这次应该是妥妥稳过的啦。因为这个这样等一下就可以上传了，给其他人参考。也有很多人可能不知道，怕看到想啊，糟糕，我没有魔物啊，没有水物啊，没有火物啊，怎么办呢、啊？怎么办呢、啊？他重置你再重开一样意思啊，有没有？回王也是进化了，是不是？奶奶个熊！我写啊，双阶段差不多，没有啊，双阶段啊，不是进化，因为这长得是一样的吧？长得是不一样吗？有可能哦。如果两只的话，怎么打？打死一只在纯技能，漂亮，这是谁？来优象象象是不是？没错，都打死一只在奇技能。赤藤你也答对了，对，没错，来两只，连可能平民百姓照扁过了，我跟你讲。啊，既然他现在只有一只，那我就是尽量减伤了，好不好？哦，不消心哦，不消心哦，因为心是要留着补的哦。来两只我照扁啊，就 M H 下次真的给你来两只的 man 佬，那肯定要短最屌你啊！有伤我也不能放，对啊，有伤不能放啊，所以你要用它关卡的特性啊。我看到两个没有那个没有技能重置的时候，其实我心里在暗自偷笑，你知道吗？哦，所以那个说什么魔族不能过了，其实好了，我承认我心里有一点点想笑了，我没有很大声笑，我心里有点想笑，对，等一下会不会死掉让他笑？不行，我一定要活下来，我一定要坚持下去。哇，怎么讲的很老型仔仔哦，他妈干你干你 GG 我，我保百分之百肯定他已经笑到翻过去，你知道不？冰白已经抓开啊！大概是这样的味道吧，没有啦，就是大家要交流，互相交流。你要想说为什么会变这一队了？还没补血会怎么样？不会啊，不会怎样。对，因为我忘记补血，这样可以吗？真的，我刚刚真的是忘记补血，因为我没注意到，我只是这么顾着讲话，那么拉迪赛。很多人都po什么首日通关对吧？今天还是首日嘞，开什么玩笑？对不对？那阿里买当首日通关了，我是很少玩首日通关的啦，尤其是轮回这种东西。现在纯杀技人，现在，你没看到还有一个五回合啊？哎呀，刚刚才开掉，你没看到？
对啊，所以不过你这样提醒，我知道是有用意的，欸、因为您习惯平民百姓常常忘记已经储满技能，还在那边储技能，哎、欸，我在，你一定是常来的观众，哎、欸，很习惯就觉得我都已经储好技能，没有了，还有一只没有那个了，还有一只啊。啊，282万而已。我从左下角起手也是一个关键哦，因为左下角起手的话，你基本上你就是可以那个哈、哦、增加回复力。嘿，对。好，哎、欸，有没有看到我在打？你就觉得哎、欸，其实这个关卡真的很好打。嘿，我先跟各位报告，在进关之前我是没看关卡资讯的。进关，我指的意思是说没去分析关卡资讯。我不是没看，没有去分析，因为做关卡之前就看得到，我没有去分析，是刚刚才分析的，哎、欸，不然就不会在那边，哎呦，忘记补血了是怎样？我真的忘记补血吗？看有点怀疑耶、欸。靠背啊，那幸福石不是心啊，你脑心呢、欸？阿后。看有人可以救我吗？靠北边走啊！看来平民百姓今天的假如不来破解一下浮尸骗你是什么东西的时候，这样就没面子。我马上来破解一下什么叫浮尸骗你、啊。我来破解一下，等我一下。不要告诉我答案，我基本上现在不看右边的画面。不要告诉我答案，我来破解一下浮尸骗你。如果不知道怎么破解浮尸骗你的，请上网搜寻“破解浮尸骗你”，然后打平民百姓，你就知道了。我来破解一下哦。画面在这里啊，对，画面在这里。我来看一下破解浮尸骗你，我要破解它咯，我看一下啊，我来，那你修个那个哈、哦，我现在是不看你们的聊天讯息，我先看我的 notebook。哎，诺布克右边也有两讯息，哎，没关系，我现在看不到那边去啊，没关系。水火目光暗，靠，我要消太快，再看一次。哦，不知道怎么破解，可以上网搜寻“破解浮尸骗你”，再找平民百姓就有答案哦。哎，我现在不破解，我就要GG了。千万不要跟我讲说消整版了，我知道消整版，但是那是另外一件事。水火木光暗，好累个、哦，我电脑 notebook 实在是慢到一个不行。哎，我忘记了啦。什么？谢谢你，哎，没看到画面。Sherlock 139999，感谢您的订阅。等一下就是通关的 feel 了。应该是光珠。我看这个画面应该是光珠没有错。哎，靠，怎么多珠啊？哦，光珠了，我猜是光珠了。我看一下有没有水火木光暗，水火木光暗有。好来，我来试一下，看是不是光珠，有没有人知道？我看一下有没有。哎、欸，有人知道郭建山？对，全都消就对了。现在八分开下去没赚出来新珠啊，那海西洋。哦，光珠，哎、欸，光珠，我看是光珠啦。但是现在无所，我就直接全转了。哦，如果不晓得如果破解符纸骗你的观众哦，请那个上网搜寻如何破解符纸骗你。我名字取那么长，忘记了。哦，如果是火珠，我基本上就哭哭了。那个谁啊，那个谁，你等一下就可以笑我了。对对对，刚刚那个谁说不会过，你就可以笑我了。那可不可以不要笑那么大声，小小笑就好，小小笑。哦，光珠啦，嘿，啊啦，火珠你要笑较大声的，光珠看了不？我看了不？哎，左下角为什么不用魔衣，不用喧嚣？这样也知道原因了、哦，应该就不用解释了、哦。为什么平民百姓用魔衣，不是用喧嚣呢？嘿、对，就是这样的，这个道理是其之必有因的啊。光珠哦，注意看哦，
不晓得怎么破解，我在破解这个，你看，当他消除的时候，他的身上会发出爱呀、啊，发出爱的光芒啊！注意看哦，那个光珠会发出爱的光芒哦！注意看哦，注意看哦，有没有看到粉粉的？有没有粉粉的？有没有？哎，我八方应该除满技了吧？哦，丢，哎，这样开始扁了，哦，会有粉粉的光芒啊、哦！那我是右下角起手好了，嗯，做个叠珠好不好？做个叠珠，咱们来个叠珠，这样好不好？啊！失误，救回来！哦，忙断光啊，右下起手哈、哦，那干爹那个订阅的，请记得帮我留下私讯的哈，我会拉你进去专属群里面哈、哦。嗯，一定要这样吗？看一下，好吧，再来个技术性叠珠哈、哦。消不掉，别动光柱啊！我操！啊，节目效果做得不错哈，节目效果做得不错哈，还没心中跳着啊！叠珠减伤少，叠珠减伤少、嗯，我记错吗？那好像不是手消哎。那好像不是手消欸，中间那张没有的话，就换花蕊夫人了、啊，对吧、啊？满符应该是刚才来的，我没记错的话，叠珠一样减伤会叠上去哦。哦，然后这个是打三回合嘛，我来试试看，三回合如果干不掉的话，我们再来考虑别的打法哈、哦。右下起手哈，燃烧欸。三回合真的好像打不掉哎、欸，回来，啊，起手错了，不知道会不会影响哎、欸，不知道会不会影响哎、欸，因为等一下我起手应该换一颗珠才对，靠北啊，搞怕上去下不来、欸。上去下不来，偷油吃，上得去下不来，应该是还有剑，一剑掉过哈。灌个电鸟枪呀！看，到底刚刚那右下角有没有影响啊？我都现在开始怀疑起来了。大车轮啊，收到大车轮，你是要车去倒啦？大车轮，你的旋转半径已经越来越低了哦。平百姓，你确定你还要再转吗？这样应该是有机会把它重创哦。好吧，那我们就留哦，那个叠珠失误。Holy shit! Holy shit! 哦，雪，一片。
怎么办？我想一哎，什么拖拉买票？不能扛，不能扛，伤害太大，我扛不住。不能扛。精辟计算开始，滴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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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滴。等下，还是不要再滴了，我想一下。Come on！ 小鬼，小鬼，锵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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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灌过去啊！说安说安，哎哎 ，Sam 1991，你怎么可以把我的梗讲完呢？我是想洗啊，可是有一点点的风险，我必须告诉各位。等一下，为了避免意外发生，我要确认一下技能，我没记错，因为我只记得一半，不记得全部。老马味道好浓啊！那个谁刚刚想说我会死掉，那个 GG 人应该等很久了，你等的就是这一关了、哦、啊！我先确定一下魔衣的技能，我要确定一下，我知道他，你要能够控制，你懂不懂？你要能够控制他的伤害跟他的技能，哎，还有因为我有点忘记魔衣的技能是什么，所以我来这边 review 一下哈。攻回会减少15%，好，确认了，攻回会减少15%，我就让他减少15%。哦，善用魔衣的技能，看到没有？看到没有？啊，这种转租的自信是从哪里来的？我也不知道，从小就是哈。啊，从小怎样？你讲完呢、啊？看，我也忘记从小怎么样了。挥挥挥挥挥挥挥，哎，一个没伤害的 feel 啊，漂亮啊！8000多，呵，8000多，呵。对啊，我们不能太得意。等一下GG怎么办？流星啊，各位，啊，多少留一点暗助也不错，我是这么觉得。有没有看到抓羊的攻击力？我就喜欢抓羊的攻击力了。两组新珠应该妥妥啊齁。有没有觉得有一点过关的光芒出现啊？有没有一点过关的曙光啊？应该有齁。效果。什么断星，那个红鸡也欧北人讲话啊，欧北人讲啊。
不要乱讲话，不要乱讲话。我消一组新珠哈，八康宝，十康宝，敲鬼啊！我跟你讲，断心是一件事情，我还怕断案呢。哦，左下角起手，然后回复力直接就提升上到一个档次，有没有？看你上三档、四档还是五档哈？海贼王哟，哎，我在，工商一下，海贼王跟我有合作吗？没有了，没有了，胡乱的。六康宝啊，七康宝啊，敲鬼啊！不要断心就好，你要断案，这样就不太妙了。我怕伤害不够啦，基本上我自己看是伤害够了。如果这关撑不下去，我还是一样一波要带走了。我本来预计是这样啊，现在有一点点小小的危险是那个新珠的问题哦。我看新珠有一点缺的感觉哈，这样切开它好了。不要跟我讲，天降一颗新珠都没有，九千多，我看到我们回复力哦，九千多，没问题哦。哇，这边在磨的时候边打有个好处啦，也是有个好处，什么好处？就是，边磨边打，就是等一下一波的时候以免带不走的现象发生。流星能留就留齁，能留就留。七康哦，怎么那么多星啊？Terry 不错，最近有聊天果然有差，不是啊，我没跟他聊天的，对，没有。看好啊，好流星哦，把它切开哦。暗珠尽管消，我看到新珠无，今日你无够强啊，你知啊？今日修理好啊，来讨论一下，消暗就减伤了，不是啊，越减越多越好啊，我怕他死掉啊，我要一波带走的时候就不要减，大概是这样我力道才有控制啊。如果以我本身的减伤的力度，太危险了，不要用自己本身的力度去跟他玩。而且你本身减伤也减回复了，我刚刚特别看的就是那个，你本身减伤也会减回复。把那个新珠掉不完呢，嘿嘿，笑干呢。不要期待，因为你期待就会受伤害。正所谓既期待又怕受伤害，就是大概是这样的意思。对，不要太大的期待，你就不会受伤害了哈。我是说不要太期待 GG 啦，以及通关了，通关是应该要期待的，不用担心会受伤害了，有我在了哈。应该是没有人用八风王吧？会有人讲说要看八风王，应该是这样，因为八风王大家都卡在一个点了，放魔域玄霄可能技能会被消掉，错。错在我让你握住我的手，陪你去天涯海角，陪你走到爱的尽头。错。记得哦，发动龙科是试做啊，了解哦。能消就尽量消，用叠珠都把它消光，没关系。这看不出，虽然是少一点点的，不过没关系，因为我做个叠珠啊。全跳了。等暗珠少一点，我们再一波。我怕来个什么鬼天降的。
哦，但按住少一点的诀窍就是你把按住全部消掉。四颗都是四颗哎，我想一下哦。开机的技巧，运用的战术，有些时候思考一下。大家都是一直扒摸下去，可能还是会死掉。为了避免万一，我还是有解。我示范一次怎么解，注意看哦，注意看哦，怎么解哦？哦，有人会觉得会GG，怎么解？为了避免八风开下去，我没有一波带走会被他 KO， 有解哦，怎么解哦？注意看哦，注意看哦。哦，有没有？哎，就是好，接着我先开那只做实验，阿伯我的哭哭啊，林老师哎，看，天妈天妈死！我如果开了八风再开它，我就死了。哦，因为它有间距啦，所以它不能开了。刚刚是这样来的。是像你要笑啊笑啊大声啊，林老师开完都最高。阿伯伯试一下，那你知影行不行嘛？哎，这滴滴笑，滴滴笑。对不对？多少总是会有点小小的失误啊，人呐、啊，人生嘛，人生嘛，是不是？对不对？对不对？对不对？哎，滴球啊嘞！哎，五粒。哦，只会有个按的，但是我不知道天降几个按。不行，我一定要等那个没有按住，不然这样风险太大了。我已经搞那么久了，他妈一波被带走就好笑。除非他真的是不给我新珠了，不然我一定坚持到那个按住几乎是没有的状态。哦，要坚持，各位真的相信我，你要忍耐，对，你要忍耐，我忍耐，我等，哎呦喂，右下角失误了哦，哎呦，右下角失误了哦，对不？哎，这次那个我们去参加 LAN party 那个有没有 ？Elvis 在旁边看 ，Elvis 都觉得我那节目效果，他连他都觉得那节目效果是不是故意的，你知道吗？他在我旁边看，真的，他真的，哦，他相信，那真的是真的。我以为哪有人他妈失误的那么逼真，对不？哎、欸，但、就是真正是失误没，对不对？哦，三案，哦哦哦啊啊啊啊啊啊！三案，你在死啊你！过来，干，给我留两颗，我想杀人。来。我、哦、按住来给他消了，人家烤死我！你讲，锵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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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应该是没听到。哎，可怜，我不看你无拄多好尔呢，我来看老师烤大水饺呢。哎，对，它是四个角落的吼。他们的好瓜仔，这里个人可以有无？这里有无？我这个人就是不太死心哎，刚刚894万，我才不相信。我觉得开一回合那个是两件事哎，我认为是这样哎。我来试一波，亏嘞，亏嘞，我来试一波啊！啊，我想一下要怎么开啊？哦，可以。木、水、暗、火。木水，靠背啊，背夫，我林老师哎，干，不能又这样起手了啦，靠背啊，刚关，
无差一点五倍啦！恁老思考嘞，看一届啊，无差一点五倍啊！呀，木水暗火，你个不个都家己抓点木水暗火，个不判鬼，我来唔知你创啥？哦，各位，该做什么知道了哈？知道了，一波气给他刷过去啊！注意看啊、哦，惊魔衣我个关掉啊！我猜你没拖，没气，气没出来。注意看啊！注意看啊！注意看啊！那画面完全敢那敢有气，什么物件拢无啊？天降过来，无要紧，来了。1.8395无白痴啊！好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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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 哦，3850多万呢，数字太长看不清楚，看到没有？我的看到没有？有没有看到没有？那个画面完全看不到，漂亮，就是这一波气，谢谢各位，谢谢各位，这一波气一波带走了啊，这样大家就知道，其实魔队它是可以过的，哎。就是这样，一波气，对对，整个画面看不到，不知道人以为是不是老花眼镜没戴好，为什么看不到字有没有？对，看到字就怪了，看到字就怪了。